那我们进到简报第五页呢，就请老师来我们这个远距会议系统的 Webex 这样的一个网站。那它可以选择您使用就是云端的服务来做会议，也可以用安装软体的但是注册部分还是在云端。那您可以从这个地方打开，它虽然没有所谓的台湾的这个官方网站，但是我们用那个香港的官方网站一样有繁体中文，所以您可以从这个地方把它打开，就可以连过去。那我在简报里面有列出几个，有列出几个，就是您现在看到的这边有几个是那个线上的，线上的这些关于这个会议系统的说明，您有兴趣的，你也可以稍微参考一下。各位应该知道为什么我会用这个吧？因为润被禁了嘛，对不对？所以这个工具算是跟润比较接近的，比较接近的那当然也有很多学校选择用 Google 的 Google Meet，就是以前叫 Hangout，那也是蛮多搭配它的所以这两个其实都可以。好，那您进去了之后，注册就在这里啦。您可以选择登录登录在这边。那在您注册的同时，我也顺便跟老师说明一下。就是我们 Webex，你注册之后呢，它会寄一封信给您，所以您要去收这个信件。不过要注意一下，就是因为它在治安上，它有比较认真一点点，所以您的密码设定的时候要注意8位数，还有就是一定要有大小写，有两个字母，8位数里面要两个字母。好，然后呢，再来就是一定要有大小写各一个，还要有一个数字，这样你了解了。所以认真看待你的 密码所以他没办法，就是你用那个比较轻松的，所以如果你随便设一个，他就不想理你啦，明白吗？这里他必须要混合一下，这个是您稍微留意一下。那另外呢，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您可以就是使用浏览器的方式登录，那么也可以选择用下载的，也许老师大部分是用 Windows 的，但是也许有部分老师可能选择用 Mac 的，您也可以。另外就是在这个地方，如果您是行动装置的话，行动装置的话，就一定需要安装 APP 应用程式。我们在电脑上，你可以选择我是用安装的，还是直接用浏览器。可是呢，如果是行动装置，就一定要用安装的，它就没办法只有用浏览器来使用。这个是您在待会呢，就是使用的时候稍微留意一下。那现在呢，Webex 这个线上会议，它目前如果按照它原本的免费的方案，就是最多一个会议50个人，但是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它开放到无限到100了然后呢？本来免费的也是只有40分钟，现在也开放到就是无限的时间，这个稍微留意一下。所以它原则上就是疫情结束之后又会恢复到我们刚刚所看到的那个限制，那一个限制上。那另外在这边，如果您要做这个 Web 视讯会议的时候，您可以看一下，原则上参加的人，参加的人都可以使用浏览器或者安装，但是我刚刚提过，手机端就一定要安装 APP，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会议发起人就是一定要有账号啦，这样合理嘛？对不对？但是如果你是参加的人就不一定哦。所以如果同学他们要的时候，他们不用注册账号，他们只要登录就好了，就是打开那个网页。如果假设老师，我们希望同学不要安装的软体的方式。那他就打开网页就可以进去了，不一定一定要就是注册账号。当然，再来就是如果可以的话，您用有线网络一般会比您用无线网络来得稳定一点，毕竟无线网络它还是会受到一些环境的影响，所以可能这个稳定性还是没有那么高。再来就是这个等一下可能老师进去之后才会看到，所以再来做说明比较清楚。最后当然为了老师的视力着想。千万不要用手机啦，因为除非说您的课程可能就是现场就是摄影机画面出去就好了，不然
假设您是跟电脑画面有相关的，比如说您可能有简报、有教材，还是比较建议老师用大一点，至少要用到平板。哦，您如果真的用手机，哎，可能真的画面有点太小，就算你要看同学也很难。这个是跟老师稍微简单说明一下，那就麻烦老师您先到我们刚刚简报第五页这边，好，从这个地方先注册一个账号，好吧？那您进来之后，不管你是选择主持或是那个都可以，下面这边或参加都可以，他就会要求您注册。那你也可以从登录这里，有没有？没有就按申请。就在这边，您只要填上您的 email 就好了，因为密码是等您收到信件之后验证完了才开始填写的。但是密码要注意一下，我们刚刚提过八位数、大小写，还有什么至少两个英文字母一个数字，这个是各位老师比较艰难的抉择，对不对？很少你设密码那么认真的。